很多人啊是晚上留宿在我们大堂的，订不到房间呗，有些是不愿意订房间，直接就留宿在我们酒店大堂。像我们现在最便宜的话是1180多标间。请您遵守公共秩序，不要影响他人正常如厕，并严格遵守。晚上我们这边搭搭车就到6点多的，这个可能是他们没有订上酒店，也错过了下山的时间了，所以他们没地方去了，所以在那里面过夜了。父母一期间同一个假期，人流量确实是暴涨，这种情况可能也没有考虑到，我肯定会向上反映的。放眼望去，一堆人裹着大衣，缩着身子坐在地上，还不时打起哈欠。但一旁却有一整排洗手台。另外这头，大家坐在地上玩手机，但这里可不是大通铺，而是公共厕所。4月29号，中国安徽的黄山风景区可说是中国五一连假的人潮缩影。晚上我们这边搭搭车就到6点多的，这个可能是他们没有订上酒店，也错过了下山的时间了，所以他们没地方去了。疑似大批游客订不到住宿，又错过下山时间，只好在厕所过夜取暖。但被挤爆的当然不止公厕。晚上的广州塔人山人海，被挤到水泄不通。北京这边上学，然后五一假期正好有空，感觉挺壮观的。这个北京的八达岭长城景色壮观，人潮也不遑多让。网友分享，一整天出游排队就站了整整11小时，想吃点美食，后位数字竟然高达246桌。还有人抱怨抢不到车票，但列车上却一堆空位，反被批评没搭过火车吗？但若自行开车，除了塞车，还得小心这种情况。我是路过，路上全是破的，看了他们大部分估计就是右侧的轮胎。长台高速公路多达44辆车接连爆胎，调查后发现疑似是货车载的铁屑沿途散落。中国五一连假令人怀疑，到底是开心出游还是花钱找罪受？但是一些这个地方都要出现一些弯曲的地方，像已经到这个改造是比较。